美国总统拜登最近真的是很伤脑筋哈，当然别忘了啦，马上这个 G7 即将要召开了，那么到底是达成了共识，或者是说可能大家彼此还是会有不同的意见，很难沟通呢？好，我们当然拭目以待了哈，几个小时之后就有答案。不过美国总统拜登啊，我们看到他出现在这样的一个场合，他是接见WNBA 的冠军队伍哦，那么当然呢 WNBA 哦是女性所组成，所以呢因应这样的一个场合免不了要讲一点激励女性的话嘛，但是呢他提到的这一番话呢却让大家好听完了以后觉得有点吓一跳，有点觉得不知所云。他里面还提到美国有一位女副总统，她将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我们很快就会有女总统啦。好，大家想听听看吗？我们也请导播放给大家听，来听一下美国总统拜登他到底怎么说的。For 25 years, WNBA has been changing what's possible for millions of women and girls all across the world. You give people, you give them courage.And I can say as much as I want from the time my two daughters were born that you can do anything a man can do. It's one thing for somebody to say that and keep pounding that in the head of their five granddaughters as well. But guess what? Until they see it, until they watch, it becomes real then. That's why, by the way, it happens to be in Asia for me right now, but that's why we have a female vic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who's going to be, we're going to have some presidents pretty soon.本来前面还巴拉巴拉讲了一些，结果后来终于听到后面有关键字了。赵昕，你知道现在啊，他最近其实这个民调还直直落，可是他太阳忽然这么一说，还告诉大家说我们很快就会有什么，就会有女总统了，吓一跳。拜登难道他觉得自己坐不久了吗？这个拜登哈，他讲话哈，过去给人的印象就是说，哎，一开始是觉得风趣幽默哈，可是后来也发现常常失言。为什么？就是他的风趣幽默通常是在这个气势比较顺、打顺风球的时候。可是当这个如果说这个气势或者是风向没有那么顺利的时候呢，有时候这个玩笑话呢，可能就不一定会这么的得体。所以第一个我们讲说啊，女性价值是普世价值。他本来想要借由 WNBA 这边告诉大家说，哎，我们的女性呢也会很有展现自己的机会。可是与此同时，他没有注意到说他现在是陷入了阿富汗的泥淖。阿富汗泥淖被大家所最最最最最诟病的是什么？就第一个，你撤离之后那边女性的权利将怎么样一系回到什么？一系回到推翻前嘛，对对不对？一系回到革命前嘛，一系回到解放前嘛。好，就是这样。那第二个是什么？这个大量的文物会被抄走。所以，但是第一个是大家最在乎的哈，所以包括你看这么多这个阿富汗的女记者在国际的场合记者会里面边问边流泪啊，我的国家怎么办？然后阿富汗的女市长说，我在这个地方等他们来枪杀我，好，等他们来杀了我。结果与此同时，你在美国这个大可以说是大言不惭的讲说，哎呀，女性的这个权利有多么样多么样重要。那问题是你在面临这个美军撤离的时候，你完全没有在 care 这一块嘛？你完全这个对你来讲是可以被退让的嘛？好，所以人家就会觉得说，哎，这个好像只是一种口惠而实不至。真正遇到了女性的权益在世界的普世价值要被保障的时候，发现是没有被非常非常细微的照顾到的。那么第三个就是说呢，那像我们刚刚提到，就是拜登在说这个可能比较适合打顺风球，那遇到这个不利的状况的时候，他想要表达幽默的表现反而没有那么得体的状况，也有展现在比如说他在一个记者会上，那人家会问他说，哎，拜登总统啊，你的这个民调啊，是不是现在呢就直落哈，有明显下降的状况哈，那他就是感觉要做出很怡然自得的样子，他就哈哈哈哈哈，那大家不知道你在哈什么，你知道吗？就在这个时候，人家问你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如果要展现这个幽默风趣、镇定是，可是这个反而不要让人家觉得说好像没有在面对问题，或者是吊儿郎当。然后与此同时，他提到了他未来想要去这个提拔的女副总统贺锦丽哈，但是贺锦丽呢，有时候在这也在一些场合里面也会出现类似的状况哈，比如说他到新加坡的时候，人家问他说，哎，你现在这个全世界啊，阿富汗的这个情势是不是美国要放弃阿富汗？他的反应是什么呢？玉琴姐，他的反应也是哈哈哈。果然是正副总统，加起来就是六个哈。所以呢，那这样子的话，人家会觉得说，哎，我们在面对这么严肃的问题的时候，其实贺锦丽在这个时候她的表现应该是要更加的庄重，或者是更加的严肃，或者是更加让人家感觉美国非常认真在处理这个问题。虽然最后的结果是撤军，但是我们全程里面呢是非常照顾或者是重视阿富汗的情势的，而不是哈哈哈三个字就这样带过的，大家会觉得有点错愕。
所以这个我觉得是整个拜登团队在处理这个事件他的认识以及他要选择策略上的态度上面，其实是面临的一个公关处理的大危机。对，的确现在目前呢看到这个美国总统拜登哦，那么呢他当然副手呢正在东南亚出访，可是他自己本身呢坐镇在美国，可是却非常的焦头烂额，毕竟民调直直落。结果诚如刚刚赵兴也提到了，当他的民意支持度下滑的同时被问到的时候，他还要哈哈，而且还说没有看到，没有看到这个民调。那但是现在目前看起来，在国内本身压力是非常非常之大哦。那偏偏就在这个节骨眼呢，我们看到美国有媒体却披露了一个讯息，是什么呢？赖老师，你看一下哦，这个现在最近有蛮多的媒体都在报道哈，关注这件事情，什么呢？就是宾拉登哦，他曾经在2010年5月曾经写过一封信，写给他的助手。据说是盖达组织什么前财务长，这个人呢收到这个信，里面长长的，但是重点来了，在这儿说啊，计划狙杀奥巴马之前不要杀拜登啊，拜登那时候是当副总统啊，拜登完全没准备接总统啊，那在拜登带领之下，假定说他哈奥巴马被狙杀，那拜登接了的话呢，美国就会陷入危机里了。所以宾拉登难道神预言吗？他早就不看好拜登啊。宾拉登对美国应该是很了解啊，因为留美人啊，然后本身也是美国培养训练出来的，所以他对于美国的整个局势、政治的局势，其实他掌握有一定的火候了。所以他对美国的政治人物的评价有他的见解。那他的见解中，他认为说这个拜登本身不足以看大任。虽然他有很丰富的外交历练，对，例如说他当参议员的时候都在外交委员会当过了大概30年左右，这么长的历练，但是就宾拉登的评估来说的话，他不足以成为一个国家的领袖，特别要领导美国这样的一个大国。因为美国这个大国哦，它是参与，它是支配、干涉全世界的事物。是，然后全世界的事物又是如此的复杂，所以通常这个领袖要非常的聪明。但是问题就在于美国的这种选举制度，很难选出一个非常聪明的领袖，因为他们选出了通常都是民众所喜欢的，能够哗众取宠的，或是能够讨民众喜欢的。例如说很喜欢吹萨克斯风的，但是这个人比较聪明，因为这个人的智商极高，但是他下半身管不住，所以才会给自己带来很大的麻烦。那当然就是有名的克林顿总统，那也就是一直没有办法管好他的下半身，这个就是一直让他进不了这个总统的漂亮的排行榜里面。但是之后之前跟之后，你看小布希的智商就是90几而已嘛，所以他不是因为他爸爸的捐的那500万美元，他根本进不了耶鲁嘛，所以而且他的耶鲁的成绩都是 C 结束的嘛，是他全部都是 C 或是 D 嘛，这样子，但这样的人可以当美国总统，然后一个毫无道德，毫无道德底线的，尤其对女性极不尊重的川普也可以当美国的总统，然后一个满嘴都是用圣经，那个每天很那个跑步的，然后身材维持得很好的那个混血儿，也可以当美国总统，然后到现在这位80的老人，当时被宾拉登评估是不堪大任的，也可以当美国人总统，然后所以他们会把整个世界搞得乱七八糟，因为他们的手可以伸到每个地方。现在对宾拉登来讲的话，这个是落井下石，就是说连不是现在对拜登来讲，宾拉登这个真的是落井下石，也就是说宾拉登的这封信被大家重新解读，对，然后大家就说哦，宾拉登当时就这么瞧不起拜登，而拜登现在是美国的总统啊。然后你可以看到拜登现在很痛苦的地方是在于他一直想摆脱阿富汗的议题，对，他努力的想摆脱，可是你看那个阿富汗的议题如影随形，最主要的是因为还有很多美国人被困在喀布尔，是，那你说叫美国人怎么说我当装睡的人，我没看到我还有很多美国人被困在不可能的事情，所以这个问题一直被纠缠。那拜登现在的最大的困扰是，只有39%的人认为拜登有能力做决定，也就是有能力履行总统的职务。有51%的人认为是别人帮拜登做所有的决策。所以等于是51%的美国人认为
现在不是拜登在领导白宫，就39%的人认为是拜登在领导白宫。你想想看，这个总统已经失去了美国的选民对他的信任，这是坦白说，这是比较大的危机。嗯哼，好，来先谢谢，我们线上已经差不多要9000了哦，赶快大家一起再加油好吗？千万不要忘记，记得按赞。好，好，那当然呢，现在说到了美国总统拜登。宾拉登当年就这么不看好，2010年就写过这样的一封信，这个内容如今在宾拉登声势逐渐下滑的同时，又再次的被揭露。跟我一样，拜登被报道，而且是不止一个，什么 New York Post 啊，很多美国媒体等等都在报道这一篇。那但是在此同时呢，宾拉登为什么当初要这样说？是因为觉得拜登，你说接不了这个美国总统的大位。是因为他觉得他常常什么判断失准啊。哎，介大使，那一个资深的外交官拜登是吗？对，可是那为什么啊他会所谓的判断失准，然后现在你知道为什么为大家所诟病的就是美国现在你说要撤出这个阿富汗哦，他们都什么不愿意让美军到机场以外的地方去执行救援任务，这个就关键啦。所以慢啦，所以其他的西方国家很急呀，然后不满呐。你看，这是因为拜登担心会重演所谓的黑鹰计划，哎，他不希望再判断失准了吗？哦，不要再重蹈覆辙了吗？黑鹰计划当年是 Somalia 的时代，对，来，您可不可以来跟我们谈谈？拜登真的，他现在还是在判断失准？怎么看？我觉得这个阿富汗的事情走到现在，你就是可以看拜登不断的犯错，不断的还不断的替自己找一个理由。他也上了电视，上了3-4次哦，直接第一线来这个面对整个这个社会对他的质疑，国际社会对他质疑啊。可是他每次在这些讲的时候，后来都被人家讲了，拿出来做了很多他前后不一，或者说他讲话前就是说有一点点事实查证不符合事实，事实不符合事实。另外一些就是说听当场听了就觉得他可能不够有经验，不够沉稳。比如说人家说，现在那个机场死了，那次飞机死了10几个人，你没有看到吗？然后拜登说，那是4-5天以前的事这个反应就会让人家觉得非常突兀了。对，那还有很多事情他硬是就说不承认，然后呢硬说黑的，那就说不是黑的是白的，那这种就是非常主观的用他的权威来阻挡别人对他的质疑，这些都蛮失败的。那所以从现在看起来真的有的时候是第一个就是说你不经历到那种现实境状况你不晓得这个人到底行还是不行。所以我们过去常讲说一个领导人要千锤百炼，要这个大起急起几落，对不对？那你才能够看得出来他是不是真金白银，真材实料，还是蜡烛银枪，那就是说这个时候就可以看得很清楚。那这个目前这个整个对拜登这一场比较严格的考验那大家都对他能力做了一个怀疑，所以回过头来就会想到说，宾拉登还颇有世人之名啊，怎么搞都给他预料了。那今天美国搞到现在我可以说整个的拜登的政府还是怎么说呢？就是焦头烂额，对，理不出一个头绪。因为有一个最基本的问题，就是说你现在要撤美国公民，对，怎么会有这种策略？阿富汗，第一个人家就问他说，你知道现在阿富汗到底有多少美国公民吗？他不知道。他说我不知道，大使馆也不知道。那你不知道，你怎么知道你撤得完还是已经撤完了？对，搞不好现在都已经撤完了，你也不知道还留在那边，都有可能嘛。到底要不要延长呢？8月31号的 deadline 就要到啦。对啊，他现在又要讨论说，我8月31号以后我是不是还要留下来？可是最大的关键是塔利班说我不同意，对，你就是8月31号你就得走人，对不对？那所以8月31号是一个什么局面？现在又不知道了，那还有就是目前的状况，因为美国很多媒体接到很多在阿富汗的美国公民打电话反映说，我现在被困在外面，我进不去进不去，对，那人家这个法国的
还有英国的部队都直接出来去接他们的公民，对，在机场外面把他接回接进去。那为什么你们美国这么强大的军力，有4500个陆战队在那边，为什么不出来接我们呢？那拜登就从头到尾就说我不出来，所以人家就说他是不是怕在索马利亚那个黑鹰直升机的那个事情又发生？因为黑鹰直升机最大的一个又是传出一个镜头，什么镜头呢？是就是美国黑鹰直升机上面的驾驶员跟那些 Marine 哈，那些陆战队哈，被怎么样？被人家暴民抓到以后呢，把他衣服脱光，游街示众，拖着他尸体到处跑，所以那是美国人无法承受之重。是，那这个美国人记忆的几个最他们触目惊心的照片啊，在近代我认为有三张，一张就是西贡，在那个美国大使馆，在那个大使馆上面机直升机逃走的那张照片，这是第一张。第二张就是在这个黑鹰直升机啊，在索马利亚他们的这个美军被人家脱光。尸体游街，第三个还有一个就是美国的外交人员在德黑兰的大使馆被伊朗的民众打进去，全部俘虏，头上戴着那个黑面罩，然后一个一个当俘虏一样啊，在那边哈，在那边对待。所以这个三张照片啊，如果哪一个总统让他重演的话，是是，他真的可能就做不下去了。那现在已经一张了，对，这第二张哈，可能在这个。拜登总统他身边这几个怎么讲呢？就是这些虾兵蟹将了哈，那就是说会不会跟他讲说啊，绝对不行啊，哦，这个如果说我们这个跑出去要发生这个黑鹰直升机事件的话，那我们大家都完了。所以现在这个美国的这个共和党不是已经磨刀霍霍，他是刀已经拿出来砍了，哎，现在已经在砍了，他下个礼拜可能参众两院的。听证会是就要把他们这些 Blinken 把这个 Sullivan、把这个 Austin 这几个人叫到国会里面去干嘛？英国英文叫 grill 就是当那个哈当那个牛排一样放在那边烧烤了。是，所以啊，整个哈对拜登总统的考验还有这些啊烧烤，还没开始。所以现在啊，真的我觉得拜登啊，真的是他执政以来哈，虽然才短短的才半年还不到，他就已经面临到一个哈极大的哈存亡危机了。所以美国这个情况啊，真的是始料所未及。那拜登的表现是如此哈，也是哈始料所未及。是完全没有想到的。好，但是现在很可怕啊，因为刚刚其实。谢大使所说的那三张照片，那个第三张，我记得那天哈，这个亮哥在节目里面也有讲到说，美国现在很怕发生那样的画面，如果那个情况再重现的话，那非常的不堪呐、对，好，但所以也因此呢，才会一直看到美军都是集中在喀布尔机场、啊，也不敢再跑远，好去执行救援任务，但这样的话就慢呐、8月31号来得及吗？其他英国啦、法国啦不一样啊，他们宁愿就是出去啊，好，不要是只固守在这个机场啊，这样才能够把人赶快想办法能撤就撤，想方设法。所以包括欧洲的英国啦、德国啦、法国啦，要在即将要开的 G7 会议要拜登延长这个撤离的期限，而且英国说如果没有你美军，任何外国军事是没有办法在机场喀布尔机场继续存在的。所以压力又回到美国的身上啊！可是问题是，塔利班这边话也讲得很硬了，说8月31号就是红线，这个就是最后的期限。好，如果你改变，后果自负。那怎么办嘞？现在这样子，哎，这是一个僵局难解啊，赵兴。所以这样子啊，现在就是说哈，你要么就不要撤军哈，你现在撤了之后进退两难呢。是，也就是说你现在撤军之后，表示你今天的撤军根本没有周延的计划。也就是说，像之前他可能就是第一个，他没有判断到这个阿富汗神学士的进攻攻势如此之快哈，所以他可能设计的一个撤军计划可能是2-3个月。好，那但是现在变成2-3个礼拜，甚至是1-2个礼拜，所以他没有办法来得及应付，所以现在可以说是用两个字来形容，就非常狼狈，非常的狼狈。那狼狈的时候呢，现在呢，如果说要跟这个阿富汗这边来做谈判的话，
他可能需要调停，可是他又不愿意伸出和平之手，你说这个调停的话有谁可以讲得上话呢？其实就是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嘛，如果他们呢愿意去帮忙跟神学士这边做谈判的话，是那当然这个可能神学士这边因为是稳定的力量可能会比较愿意去听，但是那美国现在想想看之前自己种下的什么因哈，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如何，跟俄罗斯的关系不合，一直都很不友善嘛，所以他人会觉得说我为什么要帮你啊，好，那你现在在这样的一个状况，其实在进退两难的状况的时候，坦白讲本来美国觉得撤军是可以专心的对付中国大陆跟俄罗斯，结果因为撤军撤的乱七八糟，现在变成是我很需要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变成是我有求于这两个国家。好，所以呢，包括其他西方盟国也会觉得说，哎，你如果美军撤了，那我留在这边怎么办？也没办法啊。那其实陈学士已经看到了，说我已经给你时间了，我不是没有给你时间了，所以他也觉得说夜长梦多，你如果留在这边，也不知道自己想要。是不是真的除了撤军以外还要再做些什么事情，或者是埋下一些留下一些什么武器给当地的反抗力量，对，所以他会非常非常的担忧嘛，他赶快去收集这些武器要缴械啊，战利品啊，然后维持当地的稳定啊等等之类，不管这是好是坏大家都可以自己做评论，但是他作为神学士政权绝对不会希望你留在这里夜长梦多留一堆武器给人家嘛，所以才会这么的强硬说八月三十一号就 deadline。所以我看现在今天都已经24号了，其实就是这样子，就是7天不到一个礼拜的时间哈。这个黄金周，怎么样来去做妥善的解决？其实也就是在考验拜登已经是雪上加霜的危机处理能力。好啊，可是对塔利班来讲呢，就是我们的问题我们要自己来解决哦。所以呢，你看到塔利班还宣布特赦流亡总统甘尼哦，以及副总统沙雷，准许让他回国哎。所以呢，这个现在就这样子。宣布特赦的话，赖老师，这个是不是表示说塔利班现在就告诉美国了，不要让美国有再上下其手的机会，我们要自己来。那但是对于拜登来讲，会不会觉得说好像自己是被将了一军呢？现在我觉得局势有点复杂哈，因为对于塔利班来说，他已经宣布成立酋长国了，这个新的政权已经正式宣布了。那这个正式宣布的新的政权出来了以后，国内还有入侵者，也就是原来的侵略者，美国的军队控制了他的国际机场，也就是首都的国际机场，所以他这个首都的对外的联络，这个新的政权完全没有办法掌握，因为还是在美国人手中，所以他们当初有定一个协议，就是8月31日我让你安全的撤走，也就是你美国的公民你完全可以撤走。那人家就问塔利班说，那阿富汗人呢？他说美国统治了20年的阿富汗，既贫穷又落后再加贪腐，三个都有，谁要待在这里？所以他们当然会想要到美国去，也就是说美国家把门打开，对，他们当然会想到美国去。但问题就在于美国真的有要接纳3000多万的阿富汗人吗？那签证是个问题吧，美国人不可能让3000多万阿富汗人都过去嘛，是不可能的事情嘛。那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所以对塔利班来说，那就你就美国说你这开这个门要这个阿富汗人都过去，你也不会全部都过去，所以是对你有帮助的那些人，那那些人就是叛国贼嘛。那叛国贼我已经大部分都大赦了，我也就是说绝大部分的叛国贼我都大赦了，但是你总不能要我宽大到这个他们的头头我也大赦吧，我总是要对于他的头头要做审判嘛。也就是说对塔利班来讲的话，他最终一定要对于那一些挟着美国人的手去欺压阿富汗的人要做审判嘛，审判以后要不就没收他的财产，或是要把他拘禁监狱等等。那如果塔利班有经过审判这个程序，他这个政权的合法性跟正当性跟道德感就会拉高了。是，好，那所以我觉得对于塔利班来讲的话，他当然一定会考虑到说我们跟定的协议就是8月31日，那你如果还在的话，那我境内的就是其他的原来的跟美国有关的人他就会心存希望，对，说你美国如果会不会再回来，对，你美国人如果再回来，那我塔利班当然就面对很大的压力。所以对塔利班来讲，他当然希望你美国我们当好刚初已经讲好的承诺，你就是8月31日你就应该要离开，你如果没有离开，那我就再对你没办法信任了，那我没办法信任的情形下，双方就可能就打起来。
可是对于今天的塔利班，他已经不再只是机枪加步枪而已，他有大炮了，对，他有坦克了，他有直升机，有战斗机，这样子情形，他而且还有导弹，他连这个飞机都可以打下来了，然后他也可以用炮弹去炸这个喀布尔的国际机场，这样子情形对美军来讲是不是也会产生压力？的确，所以对美国人来说，他当然希望8月31号美国人撤走，美军也就走，可是问题是现在的欧盟的国家，他们却面临一个人类间最尴尬的地步，也就是欧盟当初把他们的国家安全是全部都交在美国人手中，对，所以欧盟虽然它是一个4亿多到5亿，快到5亿的人口的大国，国土面积整个加起来比美国大，人口多，国土面积大又富裕，但是问题是当这么大的一个欧盟把他的国家安全交在美国人手中的时候，你看欧盟没有能力出兵，对，欧盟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说我有能力直接出兵到阿富汗把我的人都接走，对，没有任何一个国家，那这样的情形下，美国人又控制了国际机场，然后欧盟怎么跟他协调？美国人不甩，是，也就是我美国优先。当初拜登上来以后，不是摆出一些姿态吗？对，说我美国回来了，是，哎呀，我很客气，我都跟你们讲外交哦，但是讲外交讲到以后，关系到厉害了，美国人优先，所以他把整个撤侨的顺序重新调整，美国人先撤，那欧洲人排第二，对，阿富汗人再排第三，因为本来有很多是阿富汗人已经排到他要上飞机了，全部把他赶下飞机，所以美国人先走，这样的情形对欧洲人来讲的话，他变成二等公民，那就是说你美国人先走，那我欧洲人困在这里，可是我又没有能力，因为我已经把我的国家安全就交在你美国人手中，美国的大兵又严格的执法，就是说我管你什么护照，我管你什么比利时护照、德国护照，不能进来就是不能进来，那因此很多的欧洲公民被困在这个机场外，堆在那个地方。好，现在的时间快到了，看起来欧盟哦，蔡强调欧盟已经很有把握，他没有办法把所有人都撤走，那一定要拖过这个31号了，那要拖过31号，那你变成你美国要跟塔利班来谈判讨论了，对，那谈判你要给我什么？你要我延多久？2个礼拜还是1个月？那如果你要再延2个礼拜或者1个月，那你要给我什么？我觉得塔利班一定会要东西嘛，是，那对塔利班来讲，他现在最要的是什么？第一个，那也就是我中央银行在你美国被冻结的钱要还给我，这个对塔利班来讲合情合理了，因为这本来就不是你的钱。那不是还有说法说可能在 G7 还要讨论要怎么样去对于他们制裁呀？ G7 现在还有，我不讲脏话， G7 还有什么差用吗？对，因为 G7 是以坦白说 G7 在奥巴马时代早就已经说这是一个没有用的组织了，因为所以他才会成立集团体嘛。其实奥巴马最早是要成立 G2，也就是我跟中国支配整个全世界，那中国大陆不上当嘛，中国大陆说我不跟你玩这个事情，所以中国大陆不跟美国人玩 G2， 但是奥巴马很清楚知道 G7 已经是差用了，所以呢奥巴马才另外组织集团体嘛，是，那现在又搞一个他们 G7 又要在那边视讯，你看看来观众朋友，你看看那个图站的那几个人，然后这个圆桌坐的那些人，我们坦白讲他们有什么差用吗？他们真的是已经没有什么用，然后他们还活在那个20年前的时候，他们 G7 呼风唤雨的那个时代，哎呀，务实一点吧，回到现实的世界，你们 G7 已经除了美国以外都是中等国家而已啊，是哦，而且塔利班也不是以前的那个塔利班啦，是，这个也不是我们自己这样随便讲啊，是他讲的，他是谁？他是美国人哦，就是一个美国大兵，这一家三兄弟哈，都上战场啊，然后呢他都去过阿富汗2次啊，结果这位美国大兵呢，他是家里面的这个三兄弟当中的小弟，哇，只剩下小弟幸存回国，结果呢他还写了书，然后他有说他支持撤军，只是这个方法如何如何，当然有人就说哎，这个时候来写这个是不是在带风向啦，哦，这是所谓的抢救雷恩大兵的翻版吗？但另外一方面，有没有在带风向的呢？这位学者的论调是不是也算是呢？哈佛大学的国际关系教授华特他说，阿富汗的遭遇并不会让美国的信誉受到太大的影响，因为美国没有信誉了，哎，
没有信誉哦，因为美国没有信誉，当然不会受影响，所以就不会受影响。好了，老师是神解哈、哦，不好意思。但是呢，他归这样说，他虽然这样说，可是你看看哈、哦，英国的媒体怎么报道？英国的《每日邮报》哦，他们就说他们为何而死，还用这样子的一篇斗大的照片来说，那他们呢？美国有想想看吗？他们难道就这样平白无故的牺牲吗？谢大使，我记得美国有一个大兵啊，在我在这个网络是看到了，他说哦，他被人家这个去当兵的时候，他在军队人家说，我们是去哈、啊、杀那些恐怖分子的，所以到了阿富汗去杀恐怖分子，可是他说他到了以后，他才发觉他自己才是恐怖分子。嗯就是说，所以这个谁是官军，谁是贼兵哈？谁是官，谁是贼啊？其实这个世界真的是搞不清楚。那美国是以他这种啊所谓的超强的军力哈，杀到阿富汗那样一个非常非常落后的地方，他到底所为何来？要杀鸡要牛刀吗？然后他这个牛刀又不好用，对不对？然后我记得那位美国的军人，年轻军人啊，他讲演讲的时候啊，就是非常这个震撼人心的演讲。他说后来发现，谁在这场战争里得利，就说为什么把他们这些人送到那个地方？他最后一个讲法真的是，我觉得他真的是，很有感触。他说啊，他发觉是工人跟穷人的。这些孩子哈，被哈送到另外一个国家哈，去杀那边的工人跟穷人的孩子。所以他把战争这个本质哈，尤其在这个西方帝国主义兴起以后哈，这个战争的本质哈，他做了一个非常非常哈沉痛的一个揭露。然后回过头他就讲，美国的所谓的兵工复合体是。这一些发动战争、从战争中获取利益的这些人到底是谁？也就是说，今天阿富汗，他有这种需要美国率一开始十万大军进去啊，对，花了2兆美国美金，没错，对不对？那这2兆美金也是美国人的钱啊，最后这个钱也没有到阿富汗人的手里啊，因为阿富汗到现在国民平均所得一年500美金，是。人口90%是文盲，比他是20年前还差啊。美国人二十年前进去的时候，阿富汗的处境比现在好。那这个美国人花了2兆，是谁到哪里？所以美国人说，就是这兵工复合体这一些哈大老板、大官员，这一些靠战争啊来怎么样获取个人利益的这些人。所以这些人真的是罪魁祸首。是。那甚至我也同情在美国在阿富汗战场上失去生命的这些美国的士兵，是他们也是怎么讲，他们也是不知为何而战到了那个地方。那所以今天这个说美国的形象没有损伤，美国国际那是骗人的。我跟你讲，英国的国会为了拜登这次事开了一整天，坐了满满的人，里面在痛骂美国，痛骂美国，而且他们认为国际关系从这一天开始就变了。美国是不是还可以变成大家信赖的一个国际，所谓上这个一个哈可信赖的一个哈领导性国家？从英国人角度来看，他们觉得是这个这一天已经过去了，拜登已经为美国的这个过去自我认定的历史角色画了一个句号。好，谢谢。这个线上有1.6万以上在收看中，不过呢，我们要提醒大家哈，因为现在呢按赞数没追上来，所以可能有我们的好朋友们大家盯着看，但是还没有按赞，拜托大家请记得哦，不要忘记按赞好吗？另外还有就是我们的订阅数要继续的往上冲啊，86.8万哈，我们继续加把劲好吗？目标先上看90哈，加油加油！